我后悔这种植物在东南亚无论各族，尤其是我们华人，认为这种植物是一种吉祥植物，因为它具有辟邪驱除霉运的作用。如果你去商理医院的话，或你觉得自己很倒霉的话，拿七片的麻风干叶掺七种红色花，有的师傅会告诉你这种方式来冲凉或清洗脸或清洗手，它有帮助赶走邪气驱除霉运的作用。除了这个作用以外，它还有什么作用呢？如果你情绪不稳定，感觉很大压力，无法集中，不知道如何选择，你可以尝试用我下来这套方式来帮助你解决你目前的问题。首先准备一叶到三叶的麻风干叶，来水煮5分钟，放进杯里面大概10到15分钟，你拿来喝，它有帮助提神醒脑，安定情绪，有利于集中思考，有帮助减少压力的作用。如果你有忧郁症的话，你也可以使用这种方式来经常使用，你会发现到它有改善的作用。除了这个作用，它还有什么作用呢？准备麻风干叶，拿来切小片，放在你认为家里有臭味的地方，例如厕所、冰橱有异味的话，你也可以拿来放进里面，它会很快的除臭和净化空气的作用。首先准备七叶的麻风干叶，来搓碎，放在一个桶里面，加水来冲凉，它可以除掉身体的异味。如果你来喝的话，它可以很快的清除口臭。如果你家中你的孩子半夜一直哭闹的话，你也可以使用这种方式，它具有改善的作用。我的视频对你和身边的人有帮助的话，欢迎按赞、分享、订阅，再打开小叮当，来继续收看我接下来节目《心魔草药自然医学》，下一期见。